台中这几天开始下大雨了，结束了前几个月的干旱，现在一开始下雨，好像又下个不停。小木屋的动物们看着雨天，也变得慵懒慵懒的。苏卡达、妮妮也是我新养的陆龟，长得很快。可是今天的主角不是它，而是我们可爱的两只和尚卡罗跟巴特。这是他们来到小木屋的第一周，就让我们一起看看我们的日常吧。她是卡罗，一只珊瑚蓝和尚，是个小女生。当初到鸟店的时候，还有另一只跟她一起的妹妹，是长得几乎一模一样的。但是我看到卡罗的时候，我觉得她跟我很有缘。我看着她，她也看着我。直到今天，我们的生活也都是这样看来看去。Hello？他并不是一只喜欢撒娇的和尚。我带他回家的时候，羽毛算是长得完整了，但是看到人的时候，还是会拼命讨奶吃。好可爱呀！吃饱了没？啊，好棒哦！要不要吃吧？要不要吃吧？要不要吃吧？哎呀！求奶舞的感觉要帮他好好的记录下来，因为不知道这种温柔的眼神，长大之后还能不能看到。他们还笑，刚开始不怎么会叫，到这几天才一开始有一点音量。我的另一只和尚叫做巴特，他是奶油黄和尚，比黄和尚来的白一些，又比白和尚来的黄一些，就像是奶油一样。他的年纪比较小，眼睛有一点红。因为年纪比较小，有时候觉得他好像有点傻傻的，但是非常非常可爱。我喜欢看着巴特吃饱之后趴在木屑床上呼呼大睡的样子，有时候张开一点点，看见外面的世界，再继续回到他的梦乡。哎呦哎呦哎呦！他的羽毛比较少，可以观察到很多毛还没有长齐的地方都是肉色的，包括了他的背、翅膀内侧，还有吃饱的时候肚子鼓鼓的，也会看到他的小肚子。巴特喜欢走来走去，摇摇摆摆的。哎呀，肚子饿了吗？哎呦，肚子饿了吗？巴特，巴特啊！我帮他穿衣服也不会挣扎，只是常常走一走就不小心跌倒，然后继续抬头看着我。为什么大家都喜欢养幼鸟，而不是直接养成鸟呢？除了幼鸟的大眼睛总是给人梦幻的感觉之外，幼鸟开始饲养会让鸟宝更加熟悉跟人的互动模式。这在科学上面有一个专有的名词，叫做迎壳效应。在1910年，德国行为学家海因洛特在实验中发现了刚破壳出生的小鹅会跟在它的母亲后面，这是一种生物演化下来的本能。但是如果今天他看见的不是母鹅，而是其他的动物，它也是会一样跟在后面。一旦认了母亲之后，就不会改变了。这是一种动物行为学。鹦鹉的饲养会想从幼鸟养，也是想透过这样子的阶段与饲主熟悉，可能不是完全把我们当爸爸妈妈，但是跟人一起长大以后，会非常非常亲近人，比较不会对人有太重的戒心。穿衣服啦，穿衣服在试试。吃笨蛋。但是要特别注意，鹦鹉是很聪明的，也会记仇，所以要永远记得鸟宝小时候我们对它的态度，不要长大以后就开始对它不温柔，这样也是会伤到鹦鹉的心的。
喂，怎么一直摔？这是卡罗跟巴特来到鹦鹉小木屋的第1周，我的生活从此有了2个可爱的小生命。疫情期间几乎都在家里，有了他们的生活也变得忙碌起来。从1天3餐的喂食，到现在慢慢开始可以自己吃了，脚也开始变得有力了，台中的干旱也结束了，疫情也逐渐趋缓了，世界的停顿似乎开始有了转机。最后，迎接我们的会是再次闪闪发亮的希望与光明。也希望每一位鹦鹉小木的观众都跟我一起享受充满希望的养鸟生活。下一集的影片将要带大家认识更多和尚鹦鹉的小知识，大家也别错过咯。如果你想要看更深入的知识，或者是更多鹦鹉小木的生活，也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也不要忘记帮我按赞并且分享。鹦鹉小木的 IG 以及脸书粉专也会更新最新的动态与消息。如果你想要成为鹦鹉小木的访客的话，也不要忘了去追踪一下哦。我是 Jack， 我们下次见喽，拜拜。